从我们家窗口望出去，这是纽约市第二次，就是2021年第二次的大雪。看这个雪花飘的多么，有点那个鹅毛大雪的味道。有没有看到？对面是公园，有小孩在玩雪，有没有看到？看不到了，回家去了。鹅毛大雪。哦，好像还有人在玩呀。让人开心的。这边看一下。好看。车子开过去了，很慢很慢。What the heck is that？ 树上怎么会有个什么东西？Wow, the accumulation can be very. How many inches this time? The Mother Nature. 会听到鸟的叫声吗？有吗？